今天是平凡又特别的一天，我和往常一样在家里无所事事，做着差不多的清洁，逗着差不多的狗，还学会了跳舞，逗小狗玩，真是白瞎了这好阳光。于是我和往常一样弹着琴，想写一首歌送给远方的你。突然一下我有了灵感，于是我拿出了平时拿来盖泡面的 iPad， 打开了网红博主推荐的音乐 APP， 于是开始了我的创作。我先是按照我内心的旋律输入了吉他和弦，它会自动弹哦。不好意思，第一次用不是很熟悉，按错了。我们来加一点优美的小提琴，接着这是钢琴的过门，接着加上钢琴和弦，反正它都是自动的。再来加一点人声，当当当当，大功告成，整篇开始。Yeah.